今天起床翻了一下私信，好多人都告诉我全站更新了。哎，我立马穿上裤子打开电脑，但是全站就跟个死尸似的在这一躺，一点动静都没有。上次更新还在5月17号，还是个小补丁。仔细了解以后才知道啊，原来是全站模组更新了。那今天咱们就看一下有啥更新内容啊。更新内容那是非常的简单啊，加入模组以后，我们打开部落2这张地图，再带你们体验一下解锁隐藏兵种的快感啊。部落这儿有个山洞，我们钻进去，悄咪咪的进去啊，打枪你不要。然后一个左拐弯就进入了原始人的洞穴，在这个位置是会穿模的，咱们就拿出吃奶的劲儿啊，使劲钻，哎，你就会发现我出来了。在篝火这里啥也没有哈，这是 bug。如果啥也没有，我们就重启游戏再钻一次，这不就有了？还是久违的解锁方式啊，盯着看一会儿。这个外形能看出来是一只鸟啊，后面还有尾翼。OK， 解锁神秘派系恐鸟。当我打开派系界面去找这个神秘派系的时候呢，我发现没有，可能是翻译问题啊。这个红鸟是在隐藏派系里面，也有可能这个神秘派系还没做完。那咱们今天就玩玩这个兵种啊。这个兵种外形还是很有创意的，我感觉像是一个普通中级小兵。之后肯定还会更新其他的。这个鸟肚子咋这么大呢？怀孕了还上战场，真是部落的勇士啊！外形能看出来更像是迅猛龙一样，进行了改动，但也不简单啊。这个小爪子、大钳子嘴，还有尾巴，等等等等，就算是改也是大改，也是很有创意的。来看战斗力咋样？价值是600块啊，对战5个100块的剑士。哎，上前一个嘶吼，这个嘶吼还有特效，并且剑士都被吓跑了，是有恐惧效果的。好家伙，这么猛的吗？直接上头就叼走了，确实猛，确实猛啊！现在瘫地上了，又一个嘶吼，这嘶吼的声音也很棒啊，就那种禽类的叫声。可以，最后爪子挠死一个，撞死一个，战斗力还是很强的。大钳子嘴都有点骨折了，对不上了都。再来看性价比咋样？650块的骑士，骑士这一身的装甲，恐鸟怕是不好下口啊。骑士一个冲撞，然后一溜烟跑了，恐鸟站起身来紧追其后，扑了个空，一头扎地上了。非常的阴险狡诈，精准打击，一下咬中要害，将骑士拿下。这种赢法不提倡啊！打赢了也只能说明性价比可以，那就对战镰刀妹。这大镰刀是有武器优势的。哎，镰刀妹一点懵逼了，被恐鸟4-5声吓到了。最后一下还没挥到位，被恐鸟咬死了。再来有翅膀的瓦尔基里，这个瓦尔基里对恐鸟有很强的嘲讽效果啊。OK， 经典冲撞，但是这恐鸟是有口臭还是咋的？冲上来直接懵逼了，恐鸟有点不知所措。红方获胜，恐鸟牛逼，能看到性价比还是很高的。那就继续挑战点高难度啊！对战国王，这个价钱已经相差2倍多了。上前直接咬住国王，好像是咬住了国王的胳膊，劲儿非常大，国王都被拽着跑，哎，被挣脱了。哎呀，挣脱以后趴地上不动了，国王一刀砍下大动脉进行秒杀，今晚上有肉吃了。好了，既然长得这么像猛龙，那就来一场 PK。恐鸟比猛龙强壮得多的。哎，红方获胜，恐鸟也没了吗？这个眼神的意思是受到伤害啊，打人差点就通归了。接下来一群的迅猛龙对战一群的恐鸟，这是原始部落动物争夺领地之战啊！恐鸟15只，猛龙30只，结果如何？咱们拭目以待。恐鸟旁前一阵嘶吼，然后猛龙四散而逃，中间的部分也能看出来是猛龙的尸体更多。恐鸟只有2-3个倒下，下面就是追击残兵败将啊！猛龙群瞬间溃不成军，都在逃命。这边是3个恐鸟把2个猛龙逼到角落。OK， 一人一个。这边这个是粘一块的吗？另一边还有吗？战斗结束，恐鸟获胜。那这么多恐鸟能不能干掉一个冰巨人呢？来，咱们开始战斗看看。OK， 直接开始配兵。前面这些不太聪明，只有旁边3个绕过来了。不过都变成冰块，只是行动变得非常缓慢，这也没啥用了。等第2波配兵就直接变身了。这边3个恐鸟追着咬冰巨人的腿，2下水搞定。哎，有个恐鸟咬着屁股不松口，可以可以。这显然是打不过冰巨人的，这种混战是冰巨人最擅长的。哎，也不好说，冰巨人好像被卡住了。好家伙，这是悬空了吗？剩下的也没几只了，要结束了。最后冰霜土系结束战斗，恭喜冰巨人获胜。那咱们今天这恐鸟就玩到这里啊！喜欢的要记得点赞关注，我们下期再见，拜拜。你还冰巨人，你脑袋去哪儿了？我是大将军，脑袋也没了。巨人武士，我去，巨人武士的脑瓜子也被人拿了。OK， 大家好，我小新啊。今天这视频主题斩首行动，灭霸和3死就咱们斩首行动的主要目标。主要是前2天万网出了个新兵种灵魂收割者，我觉得得要他脑袋收割者，跟咱们全战死神外形一样，就没头。那被他击杀就会失去脑袋。哎，这还穿着黑丝呢。
有一说一，我还真想看看这Sans和灭霸脑袋没了啥样。来，咱们废话不多说，直接开始测试。先用国王吧，这种活动见识不配参加。拿这个脑袋收割者多来几个，开始战斗。国王还是一如既往的生猛，被收割者砍中以后身上会变红，这是一种流血效果，持续掉血。感觉这个脑袋收割者的伤害也并不是很高，待会儿想把Sans脑袋收下怕是很难呀。哎，等会儿这咋有个变黑了呢？除了变黑，其他的也没啥变化，可能是个小 bug。不是，已经有个国王没了。来检查这个脑瓜子在不在啊？可以，斩首成功。这波应该是没有伤亡，轻松拿下的。哎，国王这个样，你们能分清哪头是腿，哪头是胳膊吗？这不可能猜不对吧 ？OK， 这边还有个国王，但这个国王有点桀骜不驯，还在奋力反抗。不厉害呀，一下把这个脑袋收割者干碎了，有2下子，这还有2个呢，应该能把这个脑袋也给拿下。果然，这波针对国王的斩首行动轻轻松松，非常顺利。对了，接下来咱们来试试斩动物的脑袋吧。老牛的牛头怪的脑瓜子这么大，也没啥盔甲，拿下也肯定不是问题，并且老牛的血量肯定是没有国王高的。OK， 斩首成功，老牛基本也没怎么反抗。再说了，用牛角顶，这不把脑袋往上送吗？继续提高难度。猛犸象，这猛犸象脑袋我觉得有难度了，毕竟这么大，对吧？一对比，收割者镰刀有点小了，但是肯定是能击杀的。我去，这也太给力了吧！一下给干飞了。等会儿，大象这是脑袋已经被拉了，不过没有拉干净，中间这是抽着了，感觉跟有个皮筋似的给套住了。没办法，这也只能说明镰刀不太给力，大象太结实了。来，接下来就开始咱们的正题呀。Sans3个脑袋收割者是不是有点少了？哎呀，不行，Sans一个后撤，开始用口头反击，基本靠近不了呀。让我想想啊，对了，上包围圈嘛，对不对？公开处刑就完事儿了，直接来上1圈的脑袋收割者，我就不信你还能溜。你们看，这下闪避都不知道往哪闪了。哎，我去，成了，Sans脑袋没了，并且身体上也有点刀疤，说明人家已经阵亡了。但是啥情况？那边那个人叛变了吗？哎呀，被队友一下干飞了，应该是叛变了。不过Sans我记得没有叛变技能吧？战斗结束，这波还是有点不太清楚。咱们少上点这个脑袋收割者，再来一次，这次最好整个封面出来。OK，看把Sans急的。哎，等会儿牛皮，这一波也是非常干净利落，一刀搞定。没办法，谁让Sans只有1滴血的，被碰到就没。不错，这个角度看好多了。我宣布啊，针对Sans的斩首行动完美成功。接下来豌豆射手，豌豆射手就不用了吧？这大镰刀割草似的，肯定很简单，默认成功。灭霸，哎，这个就得好好试试了，难度可以说是非常的高。灭霸手上的无限水刀也被吃素的。你们看，一个响指，瞬间消失了1半的灵魂收割者。紧接着时间静止，然后黄色心理宝石发挥作用了，这个是可以叛变收割者的，但是叛变也没啥，毕竟脑袋收割者本身自己就没脑袋。哎呀，还有力量宝石，被光线碰到直接灰飞烟灭。我记得还可以召唤陨石，完犊子，这灭霸的头不好拿呀，这波感觉要失败了。陨石来了，来看一下灭霸的血量吧，掉了1半，哎，有机会，只要不是无敌的，那肯定就能被击杀。哎，这不是废话吗？反正就是脑袋收割者的数量不够啊，加就完事儿了。实在不行咱们控制一下嘛，对不对？肯定得让这灭霸脑袋没上一次。OK， 又是一个响指，不过这次活下来的脑袋收割者多很多，基本上都在灭霸附近，能打出伤害。对，都给我冲，靠近以后大人都劈他。娘的，又是这，没一会儿活的就没剩。免费好玩的游戏又来了，打工火柴人，目前是 demo 版本 ，Steam 免费下载，免费玩。这游戏也是主打一个沙雕无厘头。你们看这蓝色小人，是不是有点全面真模拟器的感觉了？这开局那是我的椅子，滚去找个工作，loser。我知道了，这是我被开除了，在这个椅子上喝了一晚上闷酒。这个人也是跟我一样刚被开除，看看这伤心的样子啊，已然是已经躺平了。那我能躺平吗？我要当老板。哎，这游戏目标就是当老板。那怎么当老板呢？咱们先去这个大楼，提供工作的大楼。你想要一个工作吗？说真的，我不想。在回家的路上，你在自动取款机旁边停下取了点钱，但发现账户透支了。你看你最喜欢的节目到停电，饿得肚子睡着了，还是找个工作吧，我可不想被饿死啊。这是给自己起个名字吗？请提供介绍你玩这个游戏的朋友，那不还是我自己啊？小心。OK， 开始了，这就开始面试了是吧？我去，前面这么多人，能不能让我先过去啊？好家伙，现在这么卷了吗？找个工作面试都排到大街上了，都给我滚开啊！我去，还挺有实力。不行，这个工作我要硬了。好了，全部解决，开门吧你，别去。哦，这就进入工作的大楼了是吧？我突然不想找工作了，我想把这的人全干了。还有，哎，打不中啊！上电梯。
右边这个是刚刚填的是介绍人，左边的是老板是吧？等会儿把小新给开了，我新入职，这么残酷的吗？拜拜吧，老板也不是个东西啊，都滚都滚都滚！我要当老板。我怎么开始上班了？并且同事们好像都对我很有敌意啊，兄弟们，是不是因为我来了，刚那个小新被开了？那么既然如此，那就让咱们统治这里啊，成为统治者，老板，我看看谁还敢对我不服啊！走起，老板在哪儿？老板是不是在最上面？对了，咱们是有技能的，扔咖啡杯、回旋踢、上勾拳，扔咖啡杯吧。这游戏角色很多的，咱们现在是最初始的角色，一个咖啡杯，又还没死，我来，还敢拽我脑袋，回旋 ，nice， 现在能升级了是吧？给这个往前踢升级一下，往上走，上面这个在偷懒是吧？都在睡觉呢。我靠，这么真实的吗？看来都跟我一样不想工作。这个东西吃了可以升级技能，升级一下上勾拳。我就这还有未成年，这个公司竟然雇佣童工，真该死啊！等我当了老板，必须改变这一切。都滚都滚，都给我爬！你们已经被我解雇了啊！如果我掉在这儿，还打不到，难受不？这个大脑袋的有点厉害啊，还会技能。看到没？转圈抡拳没有用，一脚886。好了，兄弟们，终于快见到 BOSS 了啊！都这么不堪一击。这个角色技能不多，都是简单的击打技能。大家肯定都看过魔术吧？我记得给我印象最深的就是电视上魔术师从那个神奇的帽子里变出鸽子。那如果魔术师出现在全战里，那肯定也得是一个很强势的兵种啊！来看参照图，一个很高的礼帽，还有黑色西服、黑色小蝴蝶领带、白色手套，手上拿了一个魔术棒，外形还算是比较简单。那咱们就直接开整衣吧。先来找一下有没有那种魔术师的专属礼帽啊？我记得是有的，就在现代服装这儿。就这个，这种高高的感觉。咱把帽子颜色改成纯黑色。衣服的话，我本来打算用这个西服，第一感觉看起来很不错。外面改成黑色，内衬都白色。但魔术师的这种蝴蝶结领带让我犯难了，找了半天找见一个。但穿这个的话，这个西服又不能穿了。对了，可以这么来，先把这个颜色改好，领带黑色。然后穿一个这种衣服，看看这个搭配是不是也很有那种魔术师业务服的感觉？这不比西服强多了？裤子咱们就随便来一个黑色西装裤，鞋子西装鞋，很简单。那么还有个细节啊，白色手套也穿上，这下咱们这个魔术师外形就完成了。然后看武器，魔术师肯定都有魔术棒，在这里我也找见一个非常适合当魔术棒的东西，画家的画笔。对了，最近好多人让我增加画家呢，那你们这多点点赞嘛，对不对？要是都白嫖，我真害怕哪天我做视频都坚持不下去了。我尽快啊，兄弟们。OK， 说话这段时间，这个画家的画笔颜色就已经改完了，是不是非常到位？在全站里绝对找不出比这个更像的。那么另一只手来个乌鸦，没办法，全站里也没有鸽子，变乌鸦其实也不错啊。那技能注意了，首先召唤闪电技能，没毛病对吧？但是要知道，这个魔术师一定程度上也属于现代兵种，所以现代的武器技能也得会。召唤火箭弹，毕竟是为战斗而捏的魔术师吧？他这个自我复制也就体现出咱们魔术师的高超魔术对吧？最后这个死亡效果，这也纯纯的就是为了装逼了，阵亡以后也还要装。OK， 来看属性。属性就很简单了，魔术师嘛，普通人，血量就1000，尺寸可以高大那么一点，其他的默认就行。起名字，这有战斗法师，所以这个起名战斗魔术师也说得过去，价格挺便宜哈。最后摆个 pose， 照张帅气的照片。哎呀，看这魔术师多么绅士，多有礼貌。出场先给大家来个90度鞠躬，非常标准啊，并且这魔术师的平衡能力能看出来啊，非同凡响。打不打分？各位评委老师，请把你们的分数刷到公屏上。外形我是非常满意，全场的沙雕我已经荡然无存了。喜欢的没忘记关注支持一下。接下来啊，咱们进入实战，看看现代战斗魔术的战斗力。不是，这魔术师挺装的呀，出个场都这么有表现力呀。来，先对战见识啊。开场就是一个电击，这个技能一点像魔法，不太像魔术了都。现在富有攻击性的乌鸦已经被魔术师变出来了。我去，这导弹属实牛皮啊，属实变态。魔术师被咱们捏的有点强了。那接下来开始投票啊，选择一下自己支持的单位。右边蓝方是咱们还原的非常帅气的空坤，技能呢就是基因太美。左边呢是现代战争版魔术师。你这都不带这样看人家的，过分了啊！一看就小黑的。我觉得支持我们空坤的人应该更多吧？你看咱们空坤跳的舞多好看，对不对？这啥玩意儿？炼丹炉吗？我去！哇，这个有点东西啊！瞬间结束战斗，这剑士是咋死的都不知道，有可能是被烧死的。
Hello， 大家好，我是小新，欢迎继续收看《全面战争模拟器》。今天冒作者史莱姆给我发了一个全新的模组《中国王朝》，这里面的兵种都很有咱们中国特色，并且特效技能丝毫不输国外大佬。咱们一个一个看。首先，第一个兵种小道士，一身白色道袍，手上武器一把长剑，一个扇子。这个长剑能看出来啊，模型非常精致，这里还有2个太极标志，非常的符合身份。那这个扇子扇面上画的好像是2条鱼吧，2条蓝色的鱼，技能想必也很华丽。第二个道长，这比道士高一个身份就会飞了，双手捧着一个更大的扇子。那么问题来了，扇面上的画是谁画的？有请文化人评论区弹幕解答一下。跟小道士不同的是脸上多了小胡子，很有感觉。第3个能看出来也跟前面2个一个风格，叫做圣僧，特别显眼的就手上的长棍，这个好像是玉打造的，应该也有很华丽的技能。下一个兵马俑，这个兵马俑颜色很到位，就是猜不出来这个兵马俑会有什么技能，有没有可能是不死之身呢？那这个不用说啊，就武圣关羽了。不过这个身材有点小吧，这么小的身子拿着这么大的青龙偃月刀，有可能是兵种方式的 bug。下一个财神爷，手上捧着一个大元宝。最后后羿，这个武器是真不错，当初我捏王者后羿的时候有这个武器就很完美了。那么咱们废话不多说，直接进入实战测试下技能怎么样。首先道士，这个价格有点贵呀，1万多了都，剑士同学多来点。开始战斗。开局发出一道非常大的金色旋风，锁定之处剑士全被刮飞。这种技能咱们之前见过，杀伤力不是很大。我去，然后开始召唤剑阵，剑阵跟道士这个角色其实也是非常符合的。接下来就近战了，能看出来身法也很不错，各种躲避加踢腿。哎，这个金色啥玩意儿？这是把剑士叛变了吗？有点像啊，但是叛变也不可能只叛变一个呀。现在朝着其他剑士过去了，这个有点奇怪啊，随机的嘛。强度倒没啥变化，被普通剑士2个砍死。来，咱们上国王试一试，来了3个，这次能不能召唤出来金色国王呢？依旧开局大旋风，国王这个重量也被刮得七扭八歪的，然后剑阵巨敌，这2个技能伤害都不是特别高，身材也很小，跟个小矮人似的，在国王身下窜来窜去。这1万多的价格不会打不过3个国王吧？哎，金色国王又出来了哦，这是召唤出来的。你们看，3个国王都还在哦。这个金色国王是用手上的剑砍死一个国王以后出现的，看来跟手上的剑有关，并且我感觉不是100%召唤，也有一定概率，或者只有在杀死第一个的时候会召唤。蓝炮获胜，只打掉了1个国王，强度确实不高。来，咱们看他师傅咋样？道长，多来点剑士啊！不愧是出自一个师门，开局都是一个大旋风啊！这啥玩意儿？炼丹炉吗？我去！哇，这个有点东西啊！瞬间结束战斗，这剑士是咋死的都不知道，有可能是被烧死的。哇，这个炼丹炉是真的帅啊，兄弟们！多来点，多来点！咱们仔细看这个炼丹炉有啥效果啊？肯定是有一个范围伤害的技能啊！哎，有着火的特效，这是瞬间把所有剑士全部点着了，直接全部秒杀了。换终极陪练员国王，国王肯定是秒不了的，5个应该差不多吧？这炼丹炉翻来翻去也不怕洒了，国王身上这着火效果非常明显，就只是一个着火效果吗？伤害好像不够呀。哎，啥情况？爆炸了吗？等会儿咱们往后拉一拉。我去，兄弟们，真的爆炸了！这炼丹炉里炼的是导弹吗？这么大的爆炸范围，我刚都有点